甄嬛。今日你将本宫的家内事拢压出来，应该嘛知影这是最后一摆来伺候因做嘛。我问你咧，你要出来进前，张阿玛尼的桌仔面顶迄支琉璃花杆，你有切好清气无？我切好啊！凊彩讲的，超过年的阿玛尼桌顶什么时阵有琉璃花杆？明明就是 Hello Kitty 的。小塔克贝克是 Hello Kitty 的啊。看起来你真正是塔克小都个兼拍带哟。我看即马应该爱伫回娘亲。温太医按紧来入会。恁老师咧，你竟然甲恁爸偷去啊！好兄，我顶解要偷干反款的手，搁叫我交，无可能我是外种。这水一定互创空。皇上怎么可能啊！我的脚早就卡早去啦，连一粒菜瓜都生袂出来。阿环啊，是恁老反顶误会你。哇，这个搞的查某人，心肝有够黑，无代无志就讲这个事啥？皇上，还是无家己喙一撮来，会去来请你无 LP 啊？拖出去讲更好死，其他有关系嘛，拖出去讲好，密密麻麻个见老回老底。阮来呢，你爱发这爱到死，听到隔壁的牛仔你拢嘛会知，总有一天会出代志哦。但是我处理甲清清气气。皇上，代志大条啊！温太医，啥代志紧讲啊？温太医，伊甲家己的小鸡鸡较早去，即马老岁老中要死昏昏去咯。哎呦，输掉！紧去甲伊去叫起来，趁少食顿去，凡事可使用哦。你讲知影换衣袖就是害你老体的歹面啊！用我边仔闺蜜都去得出来，你这款边仔搁咧用，你这地摆破吧！我明明就有只丝丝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囡仔性格若是袂你规风中，着伊母甲车无骗。皇上，拢是你害我一定变个少衰的啦！